在开场之前，很想要感谢你们一直看我们的每一个 vlog， 谢谢你们一路陪我们到现在。真的谢谢你们。虽然我们还拍的不是那么好。大声。我已经很大声了。哎呦，要讲什么了？你看你打断我。哎呀，就是谢谢你们呐，一直看我们的影片，希望你们可以帮我们多多分享，记得点赞，记得 subscribe 我们。没有看过影片的去看，看完了再看，无聊的时候看，有心跳的时候又再看。真的很感谢你们看我们的影片，我们也会做更多更好看的影片来给你们看，谢谢你们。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分享、订阅以及点赞哦，一起 go。 如果今天是你们第一天看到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先去订阅我们，然后才继续看我们的影片。你买了新 Porsche， 他买了新 Coach， 你买了新 Watch， 新 Launch the Hill Blood， 我穿我的 G-Shock， 继续我的 First Blood， 打开我的 Rock， 你会 Out of Control。 我是靓仔 Steve 的老婆 Tracy。 我是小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的主题就是从金马仑回来的第二天，我们开箱试吃。你们如果有看昨天的影片，就知道我们今天摆在桌子上的所有东西是怎样得到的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来试吃。我们要吃哪一个先呢？我一定是想要吃三八，因为我觉得、我想要吃菜，我喜欢菜。这个菜应该要讲吃这样。我酸酸唧唧的，你看。我就要吃这个，但是我就是想吃这个嘞。我就要吃这个，叫我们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耶！虽然我不喜欢吃什么，还是帮你吃。我吃一口，鸡蛋是第一个。哦，不要不要不要，这样这个我们要讲试吃。这个是来的菜，它比我脸还要大的菜。昨天原本回来的时候想要吃最新鲜的给你们看，可是太迟了，然后真的太累太累了。我要开箱三八楼，还因为要开箱这个，我们就一起开了。这是包。的三八，我看到很特别，而且它包的还蛮漂亮的。这两罐呢，要谢谢 Daddy Gang 介绍我们的那个 strawberry。他讲那一间 strawberry 园的 strawberry 会比较新鲜，比较好吃。所以我们去那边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这两罐，然后我们就买了。我还是觉得三八的比较甜。比较 recommend 我们上一次去早市买的那个比较大力，比较甜。很甜，很 juicy， 你知道吗？而且它很大个啊，肥肥的肉，然后哦，超爽啊！真的，我第一次吃这样好吃的草莓。所以我 recommend 观众可以选择巴沙巴吉的啦。这个是我们在那一间买的这两罐东西，这个是 strawberry 三八，你们有吃过吗？我觉得很特别啦，因为我本身喜欢吃三八的人，所以我就买回来试试看啦。你看里面还有一粒一粒的草莓耶。然后这个是什么呀，老婆？阿加 strawberry。对，这个是 strawberry 的阿加。其实它还有卖很多果酱呢。我们是觉得，草莓酱好像外面都可以找到，所以我们就没有去买。另外一点是因为我们也不吃草莓酱，所以我们就没有买。我们来试吃我们的这个草莓三八。什么是长菜哈？哎呀，你不要忘记是我赢的嘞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试吃看看。我们先不沾酱的试试看。这种是有点salad菜这样子，所以它是生吃的。你要炒也是可以，只是不建议，因为它会有苦味。所以我们现在来试试看看。就是菜哦，就是菜味哦。因为我真的是不喜欢吃菜，尤其是太咸，这个菜全部是他的。我已经要吐了，刚才的画面太难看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播给你们看。我现在试试看沾三八酱。好，它包的很漂亮，可以送人哦，而且很特别啦。推，我来呗。怎么你怎么开了的？厉害。哇，很香哎！哎呦，真的很香哎！其实我不太喜欢吃那种马来人的三八的，我觉得应该是他的三八老板草莓放进去的。可能啊，因为他是草莓三八。你看，你看，真的是有果肉的啊，很油哎！哎呦，三八都是油的。你看，我已经给它弄成这样了，你们看。等一下，我们试吃看看。很好吃呀，它辣呀，不是啊，带甜甜的，有草莓味不是？这什么什么味道？我是草莓啊，它的草莓哦，有一个很特别、很特别的味道，不然要怎样形容？它又不是有辣椒的味道，这样哦，吃下去它草莓那就是有。
问题是好吃吗？很特别，是一定要吃。因为它特别，然后因为我本身就喜欢吃三包，我觉得好吃哦。如果是没有吃过的话，一定要买，真的很马来西亚食物。就是我们这里很少人，应该是我都没有看过啊。真的没有看过。还是你们的地方有，你可以在下面跟我们讲。OK， 好，我们来试吃下一个。我看你吃菜吃到肚，我让你咸了。我想试吃阿扎，因为我很喜欢马来餐，所以其实三包阿扎我都想试吃。阿扎 strawberry， 它也是包得很漂亮。来了，我来了。不长哇！这边人哇，这个是什么？哇！这个味道有一点像虎兔的味道哦。不会啦，它里面也是有很多活生生的，一颗颗草莓。爽没？哎呦，这是什么表情？哎呦，我看你这样，我很怕哎。你怕是对的。真的是一个不臭的味道来的哦，应该可以算是。可能吃进去很好吃，大家等一下我试看看。竟然吃啊！哇！哎呦，真的难吃，我没有骗你。味道有一点很重啊，一个那种香料这样的味道。OK 啦，可能我们不会吃，所以我们也不可以讲它是难吃啦。里面还有一小粒一小粒的，不知道什么豆来的嘞。两个字，难吃。真的是我们吃不惯了，讲真的了，我们也不要讲难吃了。OK， next。知道他讲他要给我试试，我就吃了再买，因为我想要吃给你们看，所以我就直接买了。对于我们来讲，真的是可以按了铃，因为我们真的吃不惯了，我觉得难吃咯。还是你们有吃过的人哦，认为它是好吃的话，可以在下面 comment 让我们知道一下，他要怎样吃才会真的好吃，可以告诉我们。怎样吃才会好吃？来，下一个我们要试吃什么？吃这个。你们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在下面留言让我们知道一下。黑黑的无花果。哇，你们有看过活生生的无花果吗？这个是我们去买玉叔叔的时候，那个园主就送我们这几粒啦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来试吃给你们看，无花果到底是什么？我真的不懂。重点是我也不知道要怎样吃。将军，你们看它的中间。他们讲是连皮一起可以吃，我试试看啊。真的皮可以吃呗？我觉得皮是不可以吃的，皮苦苦的，我们大家吃。这个果没有什么特别的味道，肉味它的味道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的味道，但是我形容不出它是什么味道，但是不难吃啊，就是很清淡。它很淡，淡到一个完全没有味道的感觉，吃了我觉得不好吃了，我不喜欢。OK， 我们现在要开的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，金马伦玉叔叔。为什么才想在这里买玉叔叔？这个不一样。为什么不一样？这个比较特别的东西就是 Lady Gang 带我们去的一个园，我们要多少，他直接去他园里面采给我们多少的，所以它是很新鲜。他们讲要吃的甜的话，就要在采下来48小时里面。吃掉它，如果48小时里面不吃掉它，就没有那么甜了。就是拿去煮汤还是会甜嘛。对，这个玉米那里的人讲可以生吃的。我们现在就试试看，是不是真的可以生吃玉米？哇，肥美耶！你看，真的很漂亮。哇，你熬。哦，喷水的哦。哇，真的很美。哇，太夸张甜了，太夸张甜了，真的太好吃了，这是我吃到最好吃的玉米。它又很多汁，又很甜了，真的很甜，真的太甜了，甜到有点。它的口感很脆，脆很爽口，然后真的很甜。你好，知道我不太肯讲话，要放在最后一个才能吃对的，因为我不想再吃其他东西啊。很像在吃水果这样的，很甜很甜，它是真的是很多很多很饱满的那个汁在那个果肉里面，上到处都是喷出来的汁。今天这里的这些食物哦，这个，这个，这个，也是好吃，它是亮的东西。也是好吃啦，就是很特别很特别的口感。这个真的是，
三妈，我真的觉得不错，好吃啊！没有吃过的话可以尝试。阿扎嘞，难吃，是他那边有给你试。如果你们试吃到觉得真的好吃的话，你们真的可以买啦。花果真的我觉得不好吃。然后下一个玉米来讲的话，五颗星的话，我给他十颗星。太夸张了，它是一个夸张的好吃。他们在试水果酱哦。以前我们有买过被骗的，其实没有这样。他也不是骗我们的，他也是一样在吃我们。下一个生菜，我本身真的不喜欢吃生的菜，我觉得很难吃，真的，我吃一口我就要吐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试吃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分享、订阅以及点赞哦。还有旁边的小铃铛，记得按哦。谢谢你们一直看我们的影片，谢谢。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我们要感谢我们的 Steady Gang， 昨天我们回来的时候它还是青红色，今天全部变红红色，极漂亮。